今天介绍这台超八核8+256的主机，然后带大家看一下它主机的介绍，然后一样在关于这边它的平台讯息 TS20，然后它的 CPU 版本呢是8核心7870的芯片，7870的芯片呢比上一代7862的芯片大概强1倍，实测跑分大概也是在58万加以上。然后这就是它的内存8+256，像它的上一代啊7862的芯片啊，它大概实测跑分大约在29万。那我们来给你们实测评定跑分。像实测跑分啊，我们都会用这个大师性能评测。然后像它这边有一个性能评测，我们就点进去，然后让它重新评测一次。它上面都有7870的，然后大概点它跑了一下。像这个性能评测呢，它基本上它就是它去实测它的主机啊会不会当，会不会卡顿，那跟它的话术有没有符合，那基本上这个都可以去测它的核心数。基本上它就是用游戏来去评测它会不会卡顿，它的画面真不真实，然后它的画质，那基本上这都是测核心数。那大家看一下，画面都非常的真实，也没有卡顿，都很顺。然后现在它就是在跑在测，那我们就稍微等它一下。那大家看一下，个十、百、千万、10万、56万加它的实测评分。它的音效处理器是 SI47925，然后7870的功放3颗，然后5532运放，音质会表现得比以往的更好。那带大家看一下它的 DSP， 然后它的 DSP 里面的调节功能啊，其实比以往的多了非常多。那它有什么音乐模式、专用模式，它还有可以用虚拟装置，然后声音的焦距、环绕的模式、低音的增强这边都可以去做调节，场景的模式。然后均衡器进来呢，这边其实它都有调配好的一些音，然后你都可以自己去选择。那你会调音的，其实这边自定义也可以自己去调。然后区域啊、环绕啊、音响，其实出来的音质其实真的都还蛮好听的。它可以调节的东西更多，比以往的主机其实它的选择性又更多。主机呢，它一样这边是主画面，然后返回键，这是开启历史记录。然后像之前的主机呢，它基本上这个按键它都是在左上角，那它就是移来了这个位置，那其实这个位置你去触控的话，其实也是蛮方便的。然后呢，它也可以支援分割画面。分割画面我们要先打开历史记录点一下它的图标，它就会显示左分割、右分割画面。那我们就给它点2个程式，你要用的程式它就可以执行分割画面。然后像它中间一个白点呢，你点它一下，往右滑，那其实它就结束分割画面。然后像它这边的一些程式啊，这都是快捷键你常压它，你都可以去更换它的快捷键的选择又多了更多了不是只有在这边也可以去设置快捷键你比较常用到的。然后这个一点进去呢，其实它就是收音机然后再来这个大小声按键，其实这边也可以去滑的像这个呢，它也是可以去设置你的快捷键把这个加号打出来呢，这边它就会有很多的选择你都可以自己去依照喜好的去设置，非常的方便。基本程式呢，我们一定都会附在主机里面，然后大家给你们看一下速度，因为它的速度基本上秒点秒进，那我们就是用那个 Google 地图来做一个示范基本上我们都是秒点秒进的它的展开速度非常的快基本上秒点它就秒开。然后主机的话，其实你要安装360环景它也是可以去安装的，或是前后路、倒车显影它都是可以去安装的然后镜头画面其实都非常的清晰
大家看一下，画面是非常的清晰。环景镜头的话都是1080。然后这个主机大概是去年底出来的一个新机，那其实它的差异就是在于它的界面的一个位置哦，像这个按键的位置以及它的快捷键新增了很多，然后再加上它的 CPU 哦，它的音效处理器哦，音效晶片哦都提升了很多，然后再加上它的流畅速度其实更快。请订阅关注我。